今天要带大家来看的呢，就是眼前这一款来自极魔社的 SDCS 夜莺。峰会还是一如既往的进行了大刀阔斧的改动。开盒以后呢，这一次的板件是2包流，白色板件没有杂质，表现不错，但沿用了戴哥的偷胶。红色板件甚至分了光面和哑光面。但我手上这一盒因为运损导致了板件变形，大面积的深色零件没有办法避免水纹啊，但缩胶控制的不错。部分零件的浮雕处理呢还是很极魔社的，没有太大问题。套件内并未附带 SDCS 的高骨，带有一张标识和补色用的铝箔贴纸，以及一张戴哥都没有的水贴。整个拼装过程用时大约为1个小时，拼装完成以后高度大概在10厘米左右。红色零件的绝大部分水口改为了隐藏水口，拼装过程组合度良好，并没有用到大力金刚指的位置。但相应的，在关节把持力部分呢就有一些小问题了，像是夜莺这2个巨大的推进器，通过球关连接在背包，把持力不足，可通过塞指加固。同时腰部平转较松啊，但这里基本可以无视，因为这台模型它就没有腰部平转。手腕部分的球形关节呢也是比较松的，好在没有特别重的武器需要握持呢，影响并不算太大。其余部位我手上这一台就基本没有太多问题了。戴哥在设计这一台 SDCS 夜莺的时候呢，真是下了不少功夫啊，造型方面是真的没得说。这里不得不提到这一台模型是带有全精神力外甲的，也算是与戴哥对比之下不可多得的优势之一了。同时因为 SD 并没有太多过于复杂的结构和设计，这次极魔社翻的这一款 SDCS 夜莺呢表现也还算是不错。那么不知道电视机前小伙伴们觉得现在 KO 翻 SDCS 是不是一条正确的赛道呢？可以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。最后，这里是不知名贫困学子来日方长，我们很快再见。